洗澡是每个正常人都会做的事情，有的人一天洗一次，有的人可能两三天洗一次。那条件不允许的小伙伴，或者是比较邋遢的小伙伴，可能一两周甚至两三周才洗一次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如果一个人他一辈子都不洗澡会是什么样子呢？毋庸置疑的是，你肯定会变臭，酸臭酸臭的。沐浴露和水的基本作用就是帮助人体去除部分细菌和死皮，所以如果你不洗澡，那么细菌和死皮开始在你的皮肤上堆积。这些死掉的细胞上堆积的代糖蛋白质，比如唾液黏蛋白，是细菌们最喜欢的食物。细菌们一边分解唾液黏蛋白，一边生成难闻的气味。所以我们通常说一个人有体味，很多时候其实不是他自己的味道，而是附着在他身上的细菌们捣的鬼。言归正传，太久不洗澡，身体肯定会发臭，一搓全是泥垢。那这对我们的健康有什么影响呢？首先，肮脏的肌肤特别容易导致瘙痒。随着皮屑的不断堆积，你的皮肤会被油和灰尘所覆盖，然后你就痒得开始抓挠。偶尔挠一挠还挺爽的，但因为太痒了，你就会不断的挠，直到你的皮肤被抓破。细菌通过伤口进入组织，极易造成组织感染，进而导致痤疮、流脓、脚气、腹股沟红肿等症状。听起来是不是既可怕又恶心？那是不是洗得越勤快就越好呢？答案是否定的。我们皮肤上的有些细菌是保护免疫系统的好帮手，过分频繁的洗澡会杀死这些菌落，从而导致皮肤干燥，而皮肤干燥同样会导致一系列的皮肤疾病。从健康的角度讲，很多医师建议一周洗一到两次其实足够了，但我相信很多小伙伴都跟我一样，每天不洗澡肯定都难受。总而言之呢，个人卫生很重要，个人健康也很重要，所以不要等到身体发臭了再去洗澡，也不要一天洗三次四次澡。好了，今天内容就到这里了，喜欢就收藏或转发。那更多有意思的科普类问题，欢迎在底下评论留言。更多脑洞大开的视频，欢迎关注 iOpener。八字算命术，雅称八字命理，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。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0余年的道长，擅长八字算命、居家风水布局、灵符法事。道长微信：2088-2988。